将奇亚籽添加到早餐中的五项绝佳理由。奇亚籽虽小，但却威力强大。你可能听说过它们，或曾经看过它们。但是，如果你还没有尝试过，现在就是尝试这些美妙种子的时候了。社交网络和新科技的伟大优点之一就是，它使我们能够共享资讯，并尝试与饮食和健康相关的新事物。这不仅对全家人都会有好处，某些健康食品也很容易就流行起来。你可能已经读过奇亚籽是一种超级食物，然而，它们本身显然无法治愈疾病或让你减掉所有多出来的体重。对身体健康来说，这些种子是所谓的功勋。它们可是一般健康饮食中不可或缺的补充品，原因有三。它们富含蛋白质，它们不含脂肪，它们含有很高的营养成分。在今天的文章中，我们想建议你早餐时吃奇亚籽，这是充分善用它们所有优点的最佳时机。为什么你应该早餐时吃奇亚籽？你可以在任何有机商店或超市特产区找到奇亚籽。然而，许多人不知道如何最好地准备奇亚籽。其实这很简单，唯一能限制住你的是你的想象力。你可以将这些种子添加到优格、燕麦片、一碗综合水果中，甚至可以用它们制作美味的调和饮。一，它们是 Omega脂肪酸的天然来源。 Omega 负三脂肪酸是必需脂肪以及骨骼的强大盟友。我们的人体本身不能制造这种类型的脂肪，所以你必须藉由你所吃的食物来获取。奇亚籽是从你开始崭新一天的那一刻起就照顾好你的心脏的绝佳方式。归功于 Omega 负三脂肪酸，也能降低胆固醇，照顾大脑，改善神经功能，并促进完整的细胞水合作用。二，它们蛋白质含量爆表。奇亚籽由 20% 植物蛋白所组成，只要将一汤匙的奇亚籽加到天然调和饮中，就可以帮你平衡一整天的能量水准。别忘了，食用富含蛋白质的早餐也能改善你的新陈代谢，让它展开一天的工作，并促进减重。三，奇亚籽很有饱足感。如果你想减个几公斤，奇亚籽可能是最佳营养策略。它们富含纤维，有助于净化身体，避免便秘。它们是减肥饮食中的重点食物的另一个原因，是因为它们能提供饱足感。这些种子亲水性很强，这代表它们在接触水时会增加体积，这有助于避免你在两餐之间进食，并在午餐前保持饱足感。四，它们会降低你的压力值。早餐吃奇亚籽的另一个重要原因是它们能够降低血液中皮质醇的含量。许多人不知道的是，压力会燃烧掉你大部分的美质储备，这就解释了为什么你会头痛，为什么你的骨头会痛，或者为什么你更可能过度运用你的肌肉。
其大自然增加镁的含量，改善你的体力和健康，同时也调节皮质醇及促进放松。它们提供你完美的能量水准，让你感觉良好。五，奇亚籽配莓果，最健康的组合。你总是在营养杂志上看到奇亚籽搭配覆盆子或草莓的原因非常简单，此组合为你提供强大的抗氧化剂，不需踌躇不前，快到店里去买新鲜莓果吧。即便不是当季，你必须买冷冻的也不要紧，它们的优点依然非常显著。以含有丰富蛋白质和抗氧化剂的早餐来展开新的一天，将有助于你的心脏和肝脏健康，并对抗会导致过早衰老的自由基影响。